续来看是这个台北市大直万豪酒店的大门口，昨下晡发生着枪击案。有一台停伫路边的宾利的轿车，突然间有一个身份的男子刚开车门，就坐起伫后座。这个司机随着要求对方爱落车，想袂到伊竟然刚开枪，然后砸客人车就走了。 加在无伤着人，这个警方随着清着这个嫌犯的身份，到西门町一间旅店弄破门掠人，3点钟破案。加油！趴下！出来趴下！霹雳小组全副武装，嫌犯要未赴欢迎，大红包围压伫壁角。就见嫌犯随身则穿霹雳小组唔敢大意，先控制现场，才搜身。 该嫌犯靠起来，认为环境压力，真了冇警察的介入。会这么细致，是因为嫌犯3点钟进前，才伫台北市大直路边对1000多万的宾利开枪。昨下晡2点外，嫌犯伫万豪酒店外口拍开宾利车后壁门要上车。当准备要开车的司机和副驾驶座的女秘书拢无熟悉伊，所以行去后壁爱伊离开。想袂到嫌犯直接开枪，惊到司机赶紧走去，女秘书嘛赶紧撞出来，嫌犯才落车，行去头前砸客停车离开。歹徒上车非常的冷静，没有看不出有异样，但是他手中有带了一包东西，那一包据说是手枪，他用个布包起来，其表示有服用药物。那当时我们在查获的时候，也发现其身上确实有携带抗忧郁等药物，并有身心科之就诊记录。 嫌犯迄天持驶登记伫太太名下免路到案发现场，锁伫犯案了后坐客停车离开。住伫商务旅馆了后，佫甲犯案的钱放伫袋仔内底，交互伊遮用的朋友，再交互伊的太太。因为这台宾利的车主是科技公司的董事长，伫案发进前落车去便利超商，车顶敢若坐伫头前的秘书和司机，想要到青婚的查甫人坐唔到车，佫开枪。伊讲家己无和别人结冤仇，嫌犯嘛否认是要报复。警方目前正在追查枪的来源，要来了解案情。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掌握多元的新闻资讯，当然也包括体坛动态，就要锁定华视新闻频道，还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